虔诚的听众，牛杂。现在是情觉之声空中报告节目时间。今仔日我是要来甲咱各位来讲解六祖坛经。今仔日我是要来甲咱各位来讲解六祖坛经。六祖坛经在前面甲咱各位所讲解呢，就是解说甲正文第25页，就是解说甲正文第25页。对头算倒来，就是解说甲第5节。对头算倒来，就是解说甲第5节。就是解说甲此是以无上为体。即嘛就是要来说来解释下面。下面现知识，依之经上心不染惑无念，依之念上相离之境，不以经上成心。若知笔物不是念尽独曲，一念绝即死，别处修生，是为大错。即嘛呢，就是要来解说无念的道理。六祖慧能大师在这段内底啊，就是咧说明禅宗顿悟法门的三要，就是无念为宗，无相为体，无自为本。当然是在前面啊，对于无自甲无相已经有详细说明。对于这个无念呢，在前面慧能大师就讲依念而无念，这个就名或者讲做无念啦。在这个所在，就是对无念的意思做进一步，搁再较详细解释。讲现知识，现知识这是六祖慧能大师呢，在这个所在啊，来叫一声讲现知识啦。讲依之经上心不染惑无念。讲这个无念是啥物呢？依之经上，这个意就是在意思啦。就是讲在所有的境界上面呢，心不染，心呢袂去互腻着，心呢袂去互着着，这呢就名叫做讲做无念。讲依自念上相离之境，不离经上成心。讲对于咱自己的迄个念上，这个念就是在指咱的心念啦。有心就是有作用，这个心的作用就是叫做讲做念头。那对于自己的迄个心的作用上面啊，相离之境，常常来远离外面的境界，不以经上成心，无在迄个境界上面呢来生起分别心。对遮所讲的成心，就是分别心啦，或者是讲做妄心的意思。这就是心不染于境界，这名叫做讲做无念。在东条有一位叫做有缘律师，伊来问慧海禅师，讲和尚，你是毋是有修道、有用功？也可以讲，就是讲你在修行过程中你是毋是有用功咧？
迄当时阵，慧海禅师就甲讲有啊，有用功啊。也律师就甲问讲你安怎用功啊？迄当时阵，慧海禅师就安尼甲伊回答：讲若腹肚枵诶时呢，我就食饭；若是忝呢，我就去困啦。奇怪，腹肚枵食饭，忝就去困，这大家嘛会晓啊。这是要号做啥物用功呢？所以迄当阵，这个律师就问啦，讲每一个人嘛是共款，就是讲每一个人嘛，会晓讲腹肚枵就来食饭啊，若忝就来去困啊。也那安尼呢，是毋是原来甲你禅师共款伫咧用功呢？迄当时阵，禅师甲讲，迄无共哦。律师就甲问啦，讲为虾米无共呢？慧海禅师就甲回答，讲一般诶人在食饭诶时，伊毋好好去食饭，伊呢就伫迄个所在啊，种种诶迄个追求，也困诶时阵呢，毋肯好好困，就千般伫咧计较，所以是不同啊。这个就是这位慧海禅师对这位有缘律师的回答。迄当时阵，这个律师互伊印一张点去了。那咱在这个所在呢，来讲这个念，或者是讲无念。凡是在食饭配菜迄个时阵，种种的追求，或者是讲在困迄个时阵呢，千般的计较，那这就是经常成心。也这位慧海禅师呢，枵就食，食就食嘛，忝就困，困就困啊，无其他的代志，这就是用功。对这个问题啊，我相信呢，必须要搁再详细解释，要若无呢，我若是无容易互咱体会。慧海禅师就是讲，我若腹肚枵就食饭，若忝就来去困。那腹肚枵，为什么腹肚枵？这是咱人的一种的迄个直觉的心理反应。咱食的物件消化掉了。自自然然呢，腹肚就会枵。腹肚枵，自然就会晓食饭，爱食饭。这拢是一种的直觉的反应。所以腹肚枵就甲食。要若是做了真忝，当然就爱困，爱困就甲困。慧海禅师腹肚枵食饭，若忝爱困，甲一般的人腹肚枵食饭忝爱困有啥物不同呢？就是在你咧食饭迄个时阵，在你咧困迄个时阵有所不同。咱一般的人腹肚枵也要食饭无毋对，但是要食饭呢，可能啦，咱未食，咱就已经伫咧想啦。讲哎呀，今仔日咱要食一顿饭，到底饭煮了毋知有好无？菜煮了毋知有澎湃，也毋知煮啥物款的菜。可能未食饭已经开始就伫咧所在。伫咧打梦想，当然，甲你到桌顶要食迄个时阵，哇嗨呀！看到遮个菜，遮个菜拢伫咧食呢，看了都无介意，买前看就毋卖硬。本来腹肚真枵，看到遐个菜，哎呀，腹肚饱起来。迄也是一种梦想。或者是呢，即摆到桌顶看，哇，一桌顶摆甲安尼足青草的。本来按什么食一碗饭，结果呢，可能食几落碗。那抄即款呢，这就是在食饭迄个时阵，你毋好好去食饭，都伫遐呢种种的迄个追求啦，种种的分别。但是慧海禅师毋是，都腹肚枵，食饱就好，食饱自然腹肚就袂枵啊。那既然是食会饱就好，凡是摕出来物件拢是会食的。饭煮较烂嘛是会食的，
做较甜嘛是会食，菜较好嘛是食，较歹嘛是食，就袂在迄个饭啦、菜迄个所在呢，起分别。这项是好食啦，迄项是歹食。所以参慧海禅师不到枵就食。那这呢，就是对于这个食饭饮食，这可以讲就是一种的这个色声香味触的这个味啦。对于这个味的这个境界上面，味的境界上面呢，伊不染，在这个上面呢，伊无去咧妄念，心呢常常离开掉这个味的境界，无在这个味的境界来去生妄心。要困也是共款啊，既然真忝，就甲倒落就甲困，一困一醒就甲天光啊。咱普通人毋是啊，要困，哎哟，这顶蚊床要有舒适无？也是毋是伤重，或者是伤软？这个被呢是有清气无清气？咱一般人就是在这个所在伫起迄个分别。但是呢，慧海禅师绝对毋是，都忝就甲困落去，一醒就甲天光。在迄中间呢，无起分别心，所以偏偏是讲不到枵食饭，也忝就去困。毋过咱一般人食饭迄个所在起分别，困又搁再起分别，种种计较，种种分别。所以有用功无用功呢，就是在这个所在。摕慧海禅师所讲这个话来做咱这段的道理的注解我相信呢，咱一定真正容易来甲体会出来。所以，啥物是叫做讲叫做无念啦？就是讲在所有境界上面，色声香味触，五尘的在境界上面呢，心拢不染着。看物件，目睭看物件，咱的目睭袂着在迄个物件上面；耳孔听音声，袂着在迄个音声上面。咱闻着芳草，咱袂去着到迄个芳草；食着咸酸苦食，咱袂去着在咸酸苦食。咱身躯的感触，袂去着在身躯的感触。那这个就是心不染，这就是无念。所以，伫遮所讲，这个无念就是讲无妄念的意思。下面这句爱注意，就是讲无妄念，但是呢，在这个自己的迄个念的作用上面常常呢来离开迄个境界，无在境界上来生起希望心。若咧讲起来，心无去染，叫做讲做无念。那这个无念的意思，就是讲无有妄念。无妄念的反面，就是讲因为无妄念，所以就是正念。这个正念呢，正就是一种的智慧作用。这个智慧作用，就是参像我这心经所讲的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因为有智慧，看世间法会当好照了一切皆空，一切皆幻化不实。所以呢，就虽然是五根来接触到五尘的境界，确实会当好来超然你物外，未去受到物质之牵累。这呢，就是遮所讲的无念的意思。所以在前面呢，慧能大师搁再做一个补充，讲若知笔物不是念尽独曲，一念绝即死，别处受生是为大出。意思就是讲，你毋通因为讲妄念，也就参像讲一个人死去呢，像迄个插头，毋是这个意思哦。所以你伫底学禅的人呢，假如若是只有笔物不是，就是讲啥物物件呢，你都拢无去甲伊想，也念呢尽拄巧，就是讲所有这个念呢，拢做一摆甲伊消除掉。安尼以为讲你就是开悟啦。你即摆坐落甲地呢，拢心肝拢无想啥，
敢若像这插头安尼，你以为讲我呢就是开悟？也若安尼呢，一念绝即死啊，别处受生。因为你这个人，你认为讲你掂掂伫遐坐，安尼就是叫做开悟，安尼就是已经功夫成就。也若安尼呢，你这一念若绝啦，就死去。伫遮所讲一念绝即死，就是讲，到有一天，你这个念完全停顿啦。换即个讲，就是讲你这意识完全无起作用，当然就是死去咯。但是死去是毋是当超生呢？是毋是当跳出三界？毋是，就变成变成，就是别处受生。别处受生就是讲变成就是另外在一个所在，变成到另外一个所在呢，来去受生啦，就来去转生。那这个转生到底你是去五鬼道中，或者是地狱中，这根本呢就袂当好了解咯。总是变成在这个别处受生，是为大处。讲这就是变成了一个真正大的错误。这段六祖慧能大师所强调的，就是讲所谓无念，是去掉了一切妄念，去掉一切妄念，迄个所在呢，正正就是发挥了正念的妙用，并毋是讲你妄念去掉了，就敢若亲像讲。迄个插头、像石头，也拢无震动，心肝拢无想东想西。毋通以为讲心拢无想半项，安尼就是叫做已经开悟啦，安尼就是叫做功夫成就啦。因为你唱诗是讲所有念该去尽，毋过一念绝即死就变成了别处受生。这在禅宗呢？名叫做讲做落在迄个黑暗的鬼窟，就是讲妄念无去啦，正念也无去啦，无迄个智慧作用，安尼你心地完全黑暗。那你住在这个黑暗中呢，就是变成跋落迄个黑暗的鬼窟共款。是一个黑暗的鬼窟。这个鬼窟，这是一个歹所在你去所在呢，生命都无去那意思就是讲，你若安尼呢，变成就是断绝了你的法身慧命。所以无这个妄念的进一步，就是爱发起正念的妙用，时时刻刻来运用这个正念。这是慧能大师所讲的这意思。所以咱这个禅甲生活呢，应该是打成一片。假如讲咱在坐禅的时阵，讲我拢无妄念啦，坐的时阵无。我即马卡一个放落，人就爬起来，哇，妄想过一大堆。也若呢变成讲，这个禅甲生活变成分做两部分去变成禅是禅，生活是生活。所以禅的究竟的功夫，就是行住坐卧皆是禅。当然，咱开始伫咧学人是无法度讲行住坐卧皆是禅，必须爱有坐的迄个姿势，爱坐迄个椅到底是偌大椅是安怎样做法？你即马要坐时，咱要坐落，要安怎样贴？后边贴较悬一撮啦。咱即马骹要安怎样调？身躯是啥物姿势？咱气息呢，应该安怎样来去调整？心如何去调整？这一定拢是有一套的方法。这是对迄个初学者所讲。你家己讲坐甲已经功夫成熟啦，那慢慢就是讲，不但在你伫咧坐的时阵呢，会当好有功夫。乃至无论是行路，无论是困咧，无论是徛伫遐，行住坐卧呢，拢是不离正念。
行之坐卧拢无起妄念，安尼正是叫做这什么功夫？所以过去祖师安尼讲行一禅，坐一禅，语灭动静体安静。讲无论是咧行路，嘛是禅啦；坐咧嘛是禅。就是讲行路嘛是咧用禅的功夫，坐咧嘛是咧用禅的功夫。语灭语就是讲讲话，灭就是讲点点，就是讲你嘴开口讲话，或者是讲嘴点点无讲话。这个动静，这个动就是讲你有伫咧活动，静就是讲你停止活动。无论是嘴在讲话，嘴合起来无讲话；无论是身躯有在讲话，身躯在震动，或者是讲身躯无咧震动，体安静。这个体就是咧指咱自性的本体，就是讲，使咱这个自性本体呢，会当安静不动，也可以讲咱的智慧就是安住在迄个不动的真理的上面，也时时刻刻伫咧回光返照，伫咧契合迄个真理。这就是行一禅，坐一禅，语灭动静体安静的意思。下面讲学道者书记，讲若不思法义，自错又可，经劝他人，自灭不见，又谤佛经。所以呢，立无念为宗。这呢，搁再另外一段，讲学道者书记。这个学道者书记，就是讲咱呢要修学佛道的人爱在这个所在呢，爱好好来去甲伊思维。就是讲咱爱运用智慧来好好来去研究这道理。讲若不识法义自错又可。讲假如你若是未了解法的意义，伫遮所讲法，就是咧指顿教禅宗之法。讲假如你未当好来了解顿教禅宗之法，这个意义自错又可，就是讲你家己自己修，你家己自己错误，安尼呢，犹阁可以。这个又可，这个又呢，应该是袂使哩但是你家己自己错嘛，这是无法度啦。但是呢，经劝他人，自灭不见，又谤佛经。讲假如你若是更加呢，搁再劝别人，就是讲将你这个错误的见解，你劝人家己安尼去学，引人呢造成这个错误，变成自灭不见。就是讲你家己自己你袂起到这个道理你不见不见就是讲你呢自己袂当好来得到明心见性，又谤佛经安尼进一步呢就变成了诽谤佛经。咱讲诽谤佛经呢，在这个佛经上面并无甲你讲，只要笔无不思，念经度曲，安尼就是叫做坐禅，安尼就是开悟。因为你本身无了解，一个听了讲爱无念，在这个境界上面唔通有这个心念，那你就以为讲把一切的念拢做一马去掉，所以呢就变成讲，不但是将这个正妄念给去掉呢，结果就把这个正念往那给去掉。即马呢落在迄个黑暗的鬼窟的迄个所在，只有是一片的黑暗。在《楞严经》呢，名叫做有限的境界。你这个心呢，着在这个有限的迄个境界上，你以为讲我已经到家，功夫上手已经开悟了。
你自己安尼去卖，那自己卖无去害别人，抑阁可以啦。假如你若是搁再劝别人，咱是甲你共款安尼去收，你指导人安尼去做，安尼呢就变成自卖不敬。那这自卖不敬呢，又是搁再来诽谤这个佛经，讲所以就立无念为宗。因此呢，立这个无念为宗呢，就是讲无念者是无妄念，但是由于无念呢，正都是爱提起正念来，所立的宗旨就是如此。最请先听讲，就请咱各位暂停1分钟，我再继续来甲咱各位来讲解《六祖坛经》。